现在来看一下索尼开源的雾室音效生成的模型。那它这个模型支持2种生成音效的方式。第一种就是通过视频来生成音效，它可以自动识别你视频的内容，然后生成对应的音效。第二种，它是可以支持使用文本，你直接给它说要生成什么样的音效，就通过这种提示词来生成这个音效。那这个工作流也是一个2合1的工作流，上面就是通过视频来生成音效，下面是通过提示词来生成音效。那这个使用方法这里有写，第一个就是你上传一个视频，第二个就是你选择你要使用的这个模型，它包含2个，就这个 V 开头的，就是 VFlow， 就是通过视频生成音效的，还有这个 DVFlow， 这个是蒸馏过的。那这边也有一个说明，假如说你用这个 VFlow， 这里需要设置这个50步 CFG 值设置 4.5。假如说你这里选择蒸馏过的，就是 DVFlow， 这里就是这个步数设置为4， CFG 值设为1就可以了。第3步就是写入这个音效的提示词，就在这里写上这个提示词，也可以不写，它会自动识别你的内容。写的话，你可以通过提示词去引导它生成什么样的音效。第4步就是点击这个运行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就是生成完了。还有一个点，这里有一个时长，这里也有这个描述。那这个801大概就是8秒钟左右，你这里可以调整它生成音效的时长。那这个是通过视频生成音效。下面还有一个通过提示词来直接生成音效。那同样这里也有2个模型类型，一个是 Flow， 一个是 DFlow， 一个是标准版的，一个是蒸馏过的。那这里也有一个说明，假如说你用这个标准版的话，就是设置50步 CFG 值为 4.5。 假如说你用这个蒸馏过的，就是设置4步 CFG 值为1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提示词比较简单，是打雷和下雨，我们点击这个运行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听一下，这个里和刚才一样，也可以设置它的时长。那这个就是工作流的使用方法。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工作流是怎么安装的。那我们先看第一种，就是使用ComfyUI管理大师一键安装。我们现在先准备一个纯净包，可以看一下，在这个里面插件是空的，它的工作流也是空的。我们直接在这个ComfyUI管理大师的工作流广场里面，直接找到索尼雾室音效生成工作流，点击进去，点击一键安装，点击开始安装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时候ComfyUI管理大师就会安装这个音效生成的这个工作流所需要的工作流文件、插件以及所有的依赖。安装完之后，我们重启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先重启一下这个，可以看到这个工作流是直接全部安装完了，包括它的节点都是安装好的。我们直接点击这个运行试一下。好，这个运行是没有问题的，就是一键安装之后就可以直接在本地运行起来。我们看第2种安装方法，就在这个ComfyUI搅拌站里点击这个模型广场，找到这个索尼雾室音效生成模型和工作流，点击进去，在这里可以免费下载，点击确认下载。这个网盘里就有它用到的所有的模型和工作流，可以看到它是2个部分。第一步就是把这个 Models 直接覆盖你的 ComfyUI Models， 第2步就是把这个工作流拖到你的 ComfyUI 里面，然后安装上缺失的节点，然后重启 ComfyUI 就可以了。